林骄阳啊，我还真没看错你，果然是那么有情有义，真不愧是原配。你们都这样了，还替他着想。不管他对我再怎么不好，他还是我孩子的爸爸。俗话说得好，痴心老婆负心汉，我算是看出来，你们俩过不下去，根子都在鹏飞身上。彭总，领导都送走了，他们都很满意，对我们的评价也很高的。你不要安慰我，刚刚那件事大家有目共睹，后面还打架了。这个王大郎真的是可恶。我问清楚了，建军说八爪鱼跟王大龙他们打起来是来寻仇的，纯属私人恩怨。这个王大龙真行啊，才上班几天就惹了一大堆人回来。是啊，他不应该在我们的开业仪式搞这种事情，特别是他好像是有预谋的。有预谋？我见到有车子把他接走了。有人接他，还跟别人联合了，哼，那就是想我死啊！你看清楚谁接他的吗？是你太太。王大龙，你居然为了一口井，能跟鹏飞这样掰扯到底，你哪来这么大的勇气？我佩服你，纯爷们儿。本来就是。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从来啊没有把鹏飞当成老板，我把他当成我的兄弟，当成我的哥们儿，他的事情就是我的事情，所以我才着急。我挨了打，我还是那句话，挣钱可以，但是挣黑心钱，这就是犯错，这就不行。哎呀，王大龙啊王大龙，我怎么当年就小看了你呢？当年的一根筋，什么时候修炼成铁杆钢筋了？呵。这会儿都铁杆钢筋了，我还铁臂阿童木，我还钢铁侠呢。哎呀，你还别说，我这顿打挨得值，有你一声赞，太值了。行了，你就别取笑我了。虽然鹏飞他是我老公，可是换到正职做人，你比他强多了。林德律师啊，您就别夸奖我了。关键时刻，你给我这脊梁骨上打了一颗钢钉，让我这脊梁骨更直了。我看出来了。你跟鹏飞不可能同流合污，当然了，这是良心问题，商业竞争本来就应该公平的嘛。我是律师，当然站在正义的那边。给力！有你林的律师这么挺我，我心里更踏实了。你说他干这种伤天害理的事情，大爷我不给他干了。你不会是炒他鱿鱼吧？没错。马上给我炒了王大龙。好的，彭总，王大龙仗着是你的恩人，屡次挑战老板。真的是后患无穷，我要把炒了他的消息放在通告栏里，让全公司的员工都受到教训。不要再跟我提报不报恩的事情，我现在没有欠他人情了。你现在马上给我打电话跟他说，让他拿了遣散费马上滚蛋，我以后再也不想见到他。好，彭总，我马上叫他滚。不过如果我用你的电话打的话，可能更加有威慑力。来，拿去，马上帮我解决他，别留后患。好。大龙，大龙，你先别走，先听我说。你真的不能走的，如果你就这样走了，鹏飞身边就没有人敲打他，他身边都是马屁精，你留下吧。他爱找谁找谁，我要是再帮着他干，我这叫助纣为虐，不仗义的事儿我王大龙坚决不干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你就当是为了我，你为了我，你留下吧。林骄阳，我求求你了，行吗？我不想跟我妹夫孙坚一样，跟他狼狈为奸。大龙，大龙！哎呀，真是给我都弄晕了。姐，哎，小娜，王大龙刚刚走，他说他要炒鹏飞的鱿鱼。哦，对了，你来干嘛呀？我今天来就是给你看这个的。你看，你看，这是鹏飞开业的时候的图片跟视频，我都录下来了。他今天就是栽在沈哥那个贱人手里了，他找了一帮流氓来打王大龙。姐，你可千万不能让王大龙辞职啊！他一离开公司，沈哥就成了霸王，你这婚就离定了。
我现在就去找鹏飞，我绝对不能让王大龙走。是不知道，他沈哥跟个女主人似的陪着鹏飞剪彩，我看着就气不打一处来。姐，我跟你说，你赶紧过来，让大家知道第一夫人是你，不是他沈哥，坚决不能让他得逞。这一次一定要把那姓王的给彻底灭了。放心吧，我特意拿了彭总的手机打电话，我要让他知道我的分量。姐，太有才了，这是扯大旗当虎皮。说的这是什么话？这叫计谋，懂不懂？啊，是办公室版的《甄嬛传》。你别说话了，我打个电话。啊，好。喂，王大龙，我是沈哥。我告诉你，你大闹开业典礼，我们彭总很生气，后果很严重。你别给我打官腔啊！你告诉彭飞，我不干了。听清楚了，不是他吵的我，是我吵的他。再见了，沈三姐。哎，拿彭飞的电话下达解雇命令，携天子以令诸侯，还要不要演《甄嬛传》呢？通常皇后的下场都比小主惨的。你先走吧。你知道怎么回事吗？你不是不干吗？回家。鹏飞，你绝对不可以开除王大龙。你要帮他帮到什么时候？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你跟他联合起来搅和我的开业仪式，我还没问你呢。这件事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只想告诉你，我知道今天你开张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我是来救你，不是救他。你是我老公。鬼才信你！你不是在外地出差吗？你昨天还敷衍我不去看我妈，今天你又到这儿来，想干嘛？还兴师动众的到这儿来命令我不能开除王大。喂，林骄阳，你这样整你自己老公，你不累吗？我才没你想的那么复杂呢。没错，我是出差了，我开了一夜的车才回来。我听说你们开业，这里发生了很多事，又打人又爆炸。作为一个普通朋友都会来看一下，何况我是你老婆。当然，我还想让全世界都知道，谁才是真正的老板娘，而不是一个在那大摇大摆、想要冒充女主人的人。哦，原来这才是你今天来的目的，是吗？你知不知道你做过些什么？我都了如指掌，我都记录在手机里了。沈哥这个女人真的是太过分了。你真的很有本事啊，找证据都找到我这儿来了。啊，我懂了，原来是你在遥控，叫王大龙来闹事陷害我，你真够毒的。我毒？好，我现在就告诉你，谁才是最毒的。我以为自身是小主的，没想到是个丫鬟。要听就进来听嘛，干嘛鬼鬼祟祟的？我刚好路过，所以看看你们有什么需要。平时就娇滴滴、楚楚可人，其实就唯恐天下不乱、兴风作浪。我告诉你，你的公司迟早会败在这个女人身上。林骄阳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到底是来跟我吵架的，还是来侮辱人家的？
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为什么你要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？我今天来这儿只想跟你说一件事情，你不可以开除王大龙。只要王大龙在你身边，奸人才不会得逞，你知不知道？够了！你越来越不像话了，像个泼妇一样。你是不是妒忌沈哥？你说什么？我妒忌沈哥？他有什么需要我妒忌的？他高中都没毕业。我只想提醒你，很多男人就死在这种女人手上。这种案子我处理的太多了。大律师，你不要再跟我说什么法律，也不要插手我公司的事情。我今天开张已经够倒霉的了，我不想再节外生枝。你也不要再命令我了。还有，你只会说我的不是。有谁家的老婆成天说话夹枪带棒的，搞得家里成天像是犯人一样？鹏飞，你是第一天认识我吗？我是做律师的，这个就是我的风格。我不是审你，但是你这样下去，会众叛亲离的。只有王大龙，他始终如一，在你身边，他保护你。你知不知道，他正直的，就连他自己的亲戚做错了事情，他都会去举报的。哪个亲戚？孙坚呀，孙坚是他连襟，是他兄弟。早前有人送了一枚戒指给他，他原封未动，不贪小便宜还给了人家。你知道吗？在现在这个世界上，哪里还会有这么正直的人呢？鹏飞，谁是忠，谁是奸，你心里清楚。他连亲戚都……事吃饱撑的你好好的工作你不干，把人老板给的你1万块钱，你当垃圾撒你？你脑子进垃圾了吧你？不是我说，领导，你连班也不上，就为了把我邓芬娘家三娘叫死啊？怎么了，夫？你是不是真的脑子有点问题？你怎么又让人给开了呀？不是他开的我，是我开的他，你知道吗？我开的他。去！我不干了。你不干了？快给孙坚打电话。孙坚叫王大龙姐夫。嗯。那他们不就是兄弟？你终于分析明白了，王大龙一直都不肯说他和孙坚的关系，就是不想让你觉得他靠关系特别关照、特别对待他。一个这么正直、这么忠心耿耿的人，你不要。该开除的你不开除，不该开除的你却一脚踢走。他们关系这么好，那今天开业的事情，我还指望孙坚能帮我搞定那些媒体，万一报道出去，我不是出丑了？所以，你现在应该马上叫王大龙回来。你刚刚给了他10000块钱，他会觉得自尊心很受侮辱的，所以后面的场面更混乱，他会更加不开心。你让我想一想，我还要权衡一下利弊。来吧，三娘会审吧，我受着呢。大龙啊，你跟领导好好说说，为了老婆孩子呀，你别那么折腾着行吗？我跟你说，妈，这全是让孙坚给惯的，一出事儿就让他给他擦屁股。你怎么说话呢？什么事让你们家孙坚擦屁股了？这说大龙呢吗？说你们家孙坚什么都你们家孙坚好。哎呀，你冲我来什么劲呢？什么叫冲你来？这你姐夫说话会不会尊重点啊？就是，我跟你说，这事跟孙坚一分钱关系都没有。我也不希望你求着孙坚替我说什么好话。我告诉你，鹏飞那孙子就是拌了西瓜籽，他就不是什么好人。你们谁都用不着劝我，这次我绝对不干了。哎呦妈，你有本事的啊！你打一通骂一通，你没事儿的，我跟孩子怎么办啊？我们娘俩喝西北风去。就是大龙，你家刚安定下来，你怎么又闹这出呢？我就说了，我姐夫他干不长，现在就是时时摆在这儿呢。我要是鹏飞，我早就把这么不懂事的员工早炒了。我告诉你，不是他吵的我，是我吵的他。你给我坐回去。姐夫，不管怎么说，你现在就是没工作了，吃亏的还是你。吃亏占便宜，我心里有杆秤。我告诉你，这事儿我没做错。哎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啊，你就是一个员工，人家是总经理，你该服软你就得给人家服软，知道吗？现在你知道什么最重要吗？钱最重要。
就是啊，大龙，赶紧给你同学送点礼，认个错，乐了个彩云还指望着你呢。我不，我就不，我不信这人心都是黑的，邪不压正。你们看着吧，鹏飞那孙子迟早要来向我赔礼道歉，他迟早要向我承认错误。怎么这么死心眼儿？你死要面子活受罪不年？我受罪怎么了？受罪我也得受个明白。我是对勾，绝不能是叉号。我告诉你们，有人挺我，有人一百分的挺我。怎么着？还有人支持你？那是，我告诉你，他坚决的挺我，坚决，明白吗？有我这法律顾问给我打底，我心里踏实多了。我吵老板，我不商量。你干嘛？妈，妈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不是你别靠我这么近啊，我这有电视机，当心啊。还有人力挺你啊？嗯，是，还是不是啊？谁呀？不是，嗯，谁谁？装傻是吧？说。我告诉你，你们仨捆一起都没人有文化。林骄阳，你还想什么呀？王大龙才是你的得力干将，他会帮你的，他不会害你。哎呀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我自己会拿主意的。打电话约他吃饭，就说是朋友兄弟聚会 ，OK。态度要好一点。那边他是属王八还是属狗的？啊，藏獒啊！妈，您不知道，这不使劲，他不长记性啊！姐，你使劲摇！哎，哪有你那么劝架的？你这不挑事儿吗？你这妹妹，我挑什么事儿了？妈，我真没他俩好。你还是没他俩好啊？你这是？妈，我交代，我都交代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说，我多交代，是不是林骄阳撺掇你的？说，我跟你说呀，当时那么多人打我。多亏人林骄阳来救的我，你说你不感谢他，你怎么还瞎怀疑人家呀？怀疑他？我问你，创可贴谁给你贴的？这说，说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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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，林骄阳给我贴的，他给你贴的，他就离你那么近，这要死爷们离这么近啊！他怎么给你贴的？这他是在车里给我贴的。在车里停啊！我跟你说，我都说了，我全招了，我全招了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他没有离我那么近，他是背对着给我贴的。不可能，肯定是面对面贴的。不面对面，他怎么可能贴得上呀？姐，你给我使劲咬，对着怎么贴你啊？林骄阳啊，是对事不对人，你知道不？他是站在我这边的，他还骂鹏飞呢。你还向着他你？你是不是对他动心了？没有，毛驴发誓没有，真没有啊！不是，你说实话，你说不说实话？不是，妈，你要是不说实话，我今天我就死定了！我怎么我这么倒霉啊？我这是挨打日啊！你慢点，我站住，我不站住，我不站住，我不站住，我今天就不站住。哎，给我，谁给你打的？是林骄阳。喂，是不是？
喂，大龙啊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哎，你说怎么着？嘿，你今晚有没有时间啊？我跟你说，哎，我有空，我想请你吃顿饭。啊，谢，好，谢，谢，不见不散，谢，就这么着，拜拜了，您嘞。林骄阳约你。什么林骄阳啊？是大老板给我来的电话。鹏飞啊，大老板鹏飞要请我吃饭呢。啊啊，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。你别吹了，我还真不是吹，你们都听好了，大老板鹏飞求我去吃饭，求我，七幽求，求我的求。他大爷的，这事儿咱赢了。哎呀，我刚才把你俩拍了。哎呦呦，哎呦，哎，没事吧？哎呦，行了，别管了，这一段活吧。你这儿也没有。牙牙疼，讨厌！赶紧收拾收拾收拾，赶紧走。这个世界真是小啊！听说你跟孙坚是连襟，我真没想到啊。那是，鹏飞，我今天能来，跟孙坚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是冲你，咱们是发小，咱们可是穿着开裆裤就在一个幼儿园里头的。你说咱们俩是什么关系？铁哥们儿，那就结了。来，去他娘的老板跟员工，干！你鼻梁没事吧？还有你脑袋没事吧？哎呦呵，没事儿。不过鹏飞，一提起鼻子我就来气，我最讨厌别人打我的鼻子，他们都说我鼻子长得像憨豆。憨豆是谁啊？就那 Mr. Bean。想起来没？我脑袋没事儿，我王大龙啊，从小呢就具有抗击打能力。你还记恨我们小时候打架？咱们小时候打过架吗？假惺惺。小时候的事儿啊，那是顽童打顽童，打死人不偿命。不过说老实话，鹏飞，我倒是记着，我帮你打过架。你还记不记得，那年你初二，有几个流氓把你的学校给劫了，把你钱给抢了，还是我自己拍了自己一板砖，啪哗，愣是给你把钱要回来了，还记得吗？我记得，我小的时候书包里面常会装一把韭菜刀，可是我始终不敢拿出来。真的？你小子怎么那么怂啊？胆子太小了。我是没有你胆子大，也没你狠，所以啊，你现在不能吓我，更不能说什么动刀动棍的了。那对对对，那这种事情确实不应该有。哎，我说鹏飞，今天你叫我来，不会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些吧？有什么话你直说。好，那我就直说了。这段时间以来，你为公司付出了很多。我衷心的希望，你可以继续做下去。啊，之前的恩怨，就不要再提了。我们以后呢，要向前看，行吗？啊，我们是兄弟，孙坚也是你兄弟。啊，俗话说，一个篱笆三个桩，一个好汉三个帮。我们三个好汉在一起，完全可以赚大钱的，知道吗？啊，团队出发就是航空母舰，这叫团伙作案。还航空母舰，说的真好听，你什么意思？想让我跟你一起骗人？一个踩点，一个望风，咱仨人挖坑让别人跳。我告诉你，这是骗人的事儿。这种好汉，大爷我不当。王大龙，我有你说的那么坏吗？啊，
你非要一个人判刑了你才高兴啊？钱钱钱，难道你活着就是为了钱？难道你不是？当然不是。我告诉你，上一轮咱们俩掐的时候，我都跟你说过，是人都得喘气儿，呼是出一口气，吸是争一口气。我愿意为你的事业争一口气，但是得允许我呼出看不惯的恶气。我到底有哪里是让你看不顺眼的？我问你，有哪个男人是不管老人、不管孩子、不管老婆的？今天你把你的不满都说出来，我给你机会说。你既然知道你自己身上这么多问题，你为什么怕别人批评你呢？好，你今天怎么批评我，我都接受，而且你的话我不会放在心里。我希望你能够留下来帮我做事。我说了不干，我看见那口井，我就想把它填了。成，既然你这么说，那这样吧，茶艺会馆今后你不用再去了啊。我们甲天下集团大把的岗位，你随便挑。你的工作都要文凭，我有没有文凭？你的活我干不了。那至少不用文凭呢，你可以到水上中心去做救生员啊，行吗？你最初也是来应聘这份工作的，我相信只要有你在的话，不管有多少人掉到水里面，肯定不会有一个淹死。你还指望着出事呢？要是有人天天掉去水里头，说明你的安全措施不过关。我哪有想出事啊，赔钱都赔死我了。哎，这样吧，你去管网吧，我最近买了个网吧，就在学校附近，啊，生意呢是相当不错，我正想找人去管。你还指望着挣学生的钱呢？现在国家明文规定，未成年孩子不允许泡网吧，你不是不知道。我知道，但是如果没有学生，哪有钱赚呢？那我不亏本了？那违法的事不能干，当心被别人举报了，你得负责。哎，算了算了，哎，只要你不去举报，我就烧香拜佛了。那这样吧，不用麻烦了，你直接回总部上班好了。你让我给你当助理，让你一个大爷陪我去跟客户喝酒，好看吗？当然不好看，这事我不干，我丢不起那人。哎，有一个工作一定适合你。说什么工作？就是来我们集团让你负责总部的卫生，怎么样？就三个清洁女工，归你管。我不干，你这是诚心的恶心我。王大龙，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啊，我不介意多开一家分公司养你的，我就当给孙坚一个面子啊，帮我搞好跟媒体的关系啊。说句痛快话，成吗？不成。我也不是残废，我有手有脚，我为什么让别人养活我呢？我告诉你，我就算说着鼠来宝当乞丐要饭，我也是自食其力。哪天我看不顺眼，把你那些见不得光的事我宣传出去，我也不怕得罪谁。王大龙，你到底想怎么样啊你？啊，你是不是当兵的时候你脑子进水了？呵，那还比大粪汤的泡茶强。你这样的大爷，全世界没有公司养得起你。又打起来了，不行，我得赶紧告诉我姐去。哎，老婆，你能不能先别掺和别人家的事儿？这鹏飞是咱家大客户，你得罪了他，不来咱家吃饭怎么办？哎呦，不是，他还欠着这么多账呢，不还账怎么办呢？哎，不行，两个大男人都摔锅子砸碗了，这事我得告诉我姐。不就几个盘子碗吗？他忍了。你放不放手？不放。再问你一遍，放不放手？哎呀，钱哪，老婆。刘女士，这个档案袋里面全都是你老公在外面出轨的证据，昨天晚上我从私家侦探所那边连夜拿回来的。来，你先看看。哎，我们资料只要准备充分，明天开庭我们一定会赢的。啊，太感谢你了，林律师，你亲自去取证，今天又是你加班，我太过意不去了。千万别这么说，大家都是女人嘛，帮你也算是帮我自己，我们应该维护我们女人的权利。嗯，开庭时间很紧，咱们还是赶紧核对一下资料吧。哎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先接个电话。好。喂，小娜。喂，姐。哎呀，王大龙跟鹏飞干架了。什么？打起来了？我们餐厅的碗啊盘子都被他们砸光了，那可是日本进口的。我现在还忙着呢，行，我们一会儿再说。哎，就这样。啊，不好意思。
我告诉你，我不用谁养活我，我也是男人，我也是老爷们儿，我可以自己养活自己。你不用再说了。如果你以后再是这样态度的话，不要说老板不要你，所有的人都会跟你急。我老婆跟我急，我都不怕，何止这些人？来，朝我来，来。如果你再缠上官司，你老婆就会跟你离婚的。打离婚闹分居的是你，鹏飞，你跟我听好了，我跟你一样都是人，我们俩之间没有高低贵贱之分。你不用费神怎么想着养活我，林骄阳也不用让我处心积虑的给你当摄像头，这种乱七八糟的事儿，大爷我不干。什么？林骄阳派你当卧底？没错，就是林骄阳让我干的。我王大龙就这么倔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是山东倔县酱眼村的倔驴，卧底我干不了。这点你请我吃饭，以后有事打电话，咱俩还是哥们儿。林骄阳，我饶不了你。这就是我的不倒翁爸爸，一个草的逆袭的故事。我可以骄傲地叫他中年版许三多，也可以叫他打不死的小强。爸爸是条龙，我永远为他骄傲。王乐乐同学的这篇作文获得了春雷杯作文竞赛的一等奖，我要求全初三的同学都背诵，作为中考作文范本的储备。好了，今天的作文辅导班就到这里，下课。这么卖力挺你老爸，我和我的小伙伴们可都要惊呆了。别嫉妒啊，乖乖背我的作文，小心被老师检查。现实可不是作文，我敢打赌，你那打不死的小强爸，随时可能会被我爸解雇。看着笑到最后。放心吧，我们资料准备的这么充分，这些证据，足以让我们打赢这场官司的。放心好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还有点事情，要紧急处理一下，我们明天法庭见。林骄阳，为什么你要叫王大龙来监视我？人家鹏飞都放下身段了，人家都找你谈了，你还不行啊？你怎么办呀？这家里现在这房子这个贷款，还有家用，这孩子的上学费用、劳保怎么办？还睡着了你？我都累死，你要再睡会儿。你睡什么呀？你睡？啊？哎呦，你拿我的话当屁是不是？是不是？王大龙，离婚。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从来没想过要跟你离婚。我安排王大龙在你身边，只不过觉得他为人正直，可以时不时的提点你一下，可以不让你做错事情，从来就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你还说不是在害我？难怪你动不动就可以拿些视频出来，原来就是为了证明我是错的那一方。离婚的时候我就什么都要给你了，是吧？你说什么？根本就不是你说的那样。对，没错，我是想找些借口理由，我只是想让你回家关心一下家而已。你这人还真的挺有心计的，如果有像你这样的老婆，有哪个男人愿意回家呀？林骄阳，我当年真的没有想到你这么狠，这么毒。我跟你结婚就好像放一个炸弹在身边一样。你说什么？我还不是一样瞎了眼？我为什么会选你这样的男人呢？我真的是莫名其妙。我跟你的这些年，我简直浪费时间，浪费精力。我为什么要选你，要嫁给你呢？我干嘛要嫁给你？我为什么要嫁给你啊？我老了就应该找个小男人，但我好像女神一样供着。我为什么要跟你这么辛苦，这么累？哦，终于说实话了是吧？那我也跟你说说我的心里话。我鹏飞一出生就是要飞的，要傲视群龙。我绝对不是像王大龙那样的废物，我本来就是胜利者，以后更加是王者。自大的我见多了，可从未见过你这么狂妄自大的。你口口声声说人家看不起人家王大龙，对，人家王大龙可能没有你赚的钱多，没有你那么会做生意，
但是比起那些见钱眼开的，他强100倍、1000倍。人家比你做人做事正直善良，比你好太多了。你不要把我跟他放在一起，他不配。明华，呵，你再胡说八道，当心被雷劈着啊！哎呦，你是不是特别希望我被雷劈了呀？你好，再找一个新的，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发现你就会无理取闹。鹏飞跟林骄阳离婚，你怎么这事儿还传染呢？哎呦，我刚知道鹏飞和林骄阳也离婚，他为什么离呀？林骄阳是不是为了你才离婚的呀？哎，我不跟你废话了，下雨了，我跟你说，乐乐还没拿伞呢，我接孩子去了。我走了。我告诉你，王大勇，把门关好。林骄阳这事儿，我告诉你，我跟你没完。别以为没人给我做主了，我找我妈和我妹妹去。我找我妹去，我找我妈去，我让他们给我做主。我真的没有想到，30年以后，还让这个废物挑战我。废物！你口口声声说人家废物，他王大龙坐得正，行得端，是一身的骨气。他那叫骨气，抓住人家一点小缺点就放大了说，他就是想给自己脸上贴金而已。他自卑，当年自卑，现在更加自卑。你走着瞧。当他老婆还有女儿没有饭吃的那一天，他自然会来找我，求我给他一口饭吃，是吗？好，如果王大龙真的有这么一天，山穷水尽的时候，不用你来，我第一个出来帮他，用得着求你吗？用得着吗？他到底是你什么人呢？同学，发小，还是你的情夫啊？你说话还有更难听的吗？你是怀疑我们的关系吗？你和那个沈哥什么关系啊？红颜知己吗？那他就是我的蓝颜知己。蓝颜知己？就凭他？哼！现在的男人都说，男人最怕有红颜知己，这样婚姻很容易就变黄了；女人最怕有蓝颜知己，这样老公的头上，哼，很容易就变绿。下脸太都不让人，就和你成的脸一样，说变就变。哎，妈，妈，我在这儿。一会儿，雨可够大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们俩呀，现在是重点保护对象，马上就中考了，你们现在可是大熊猫。不孝，我爸有两把伞，你先拿一把。不要，我打车回家。嘿，小贝，你别装傻听愣啊，这把给你。我说了，我不要。我打电话给我父母，他们一定会来接我。那行，我等你。接吧，电话响了，还不去接你红颜知己沈哥的电话？行吧，你蓝颜知己打来的，王大龙一定向你汇报了。怎么着，你爸妈不接电话呀？我就当他们死了，我也干脆临死算了，我还不如认钱当父母。哎，侯笑。儿子，笑，糟了！哎呀，他刚下辅导课。现在下这么大雨，他一定没带伞呢。哎，都是你！快去见儿子吧！快点儿！出租车！出租车！出租车！我给他100，我给100，我给300，谁砸我？出租车！了，出租车。行了。
告诉你啊，有钱不一定所有事情都办得了。走，叔叔送你回家，咱们坐公交车回家。从小就没坐过公交车，我不会。没事，叔叔教你。走，走了，咱们走。